国语有声善书，无极禅化院南天虚元堂善书正果之路，主住仙佛为济公活佛。济公活佛降，诗曰：林园大道月寒冬，夜季青葱花又红。不与他人争艳丽，自开自落自从容。盛世无今日降住正果之路。第4章8正道的修行操作方法。炽热的阳光下，小学生拿出放大镜做实验。只要放大镜聚焦在一个点时，纸张就会轻易冒烟燃烧。其实修行也是一样，基本法义观念要先厘清，修行方法也要正确，修行才能聚焦突破。昔时佛陀于初转法轮时，为五比丘说八正道，尊者教臣如当下即成就出果。而佛陀于入灭前的最后一次说法，依旧是为弟子须跋说了八正道，尊者须跋因而成就解脱阿罗汉果。八正道的内容是正见、正思维、正语、正业、正命、正精进、正念、正定。每一支圣道的内容都必须与四圣谛相应，才能迈向解脱，否则只是世间善道。因为世间八正道并不是为了要出离世间、超越世间，只是为了提升生活品质、改善人际关系、修人天福报。兹将解脱的八正道分数如下：一、正见。世俗的正见是建立了有善业恶业、因果报应等观念，解脱的正见则是建立了与四圣谛相应的观察分别能力。例如，知见了什么是苦，无取蕴的身心就是苦；知见了什么是苦集，贪爱是苦的根源；知见了什么是苦灭，贪爱灭除，苦就灭除；知见了什么是苦灭道迹，贪爱灭除的方法即是八正道。二、正思维。世俗的正思维是思维减少欲望、不嗔恨、不加害对方的善良行为。解脱的正思维则是与四圣谛相应，迈向解脱，远离贪爱，离与我见的深层思维。例如，正确的观察与思维就会知见身心五蕴是无常、苦、无我、非我所拥有的实相，达到升起智慧，舍弃对五蕴贪爱执取，成就灭苦与解脱。正确的观察与思维也会知见一切的现象都是因缘所生法，所以不论是亲人、朋友、工作、房子、车子、财富，当因缘仍在时，关系就存在；因缘消失时，关系就消失。因此不会忧伤、悲痛、懊恼、痛苦，内心愈来愈轻松自在，心也就逐渐的解脱自由了。一位不懂正思维的人会将身心当成我、当成常，一旦这个我或常发生变异，就痛苦难挨。例如，许多人走不出情关，尤其是一些失婚的女众，离婚后依然走不出阴影。若婚姻的痛苦真的是来自对方，那么既已离开痛苦之源头，为何仍郁郁寡欢呢？如果探本究源，他们的痛苦难熬就是因为根深蒂固的执着有一个我、有一个常造成。三、正语。世俗的正语是自我要求戒绝妄语、两舌、恶口、绮语。解脱的正语是基于有正见和正思维，知见了邪语是痛苦的帮凶之一，所以具备了圣贤心、无烦恼心、无需他人督促，就自然而然捐弃妄语、两舌、恶口、绮语等四种口恶行。四、正业。世俗的正业是自我要求不杀生、不偷盗、不邪淫。解脱的正业是基于有正见和正思维，知见了邪业是痛苦的帮凶之一，所以具备了圣贤心、无烦恼心、无需他人督促，就自然而然捐弃杀生、偷盗、邪淫。五、正命。世俗的正命是如法求取时衣住行之所需。例如，不贩卖人口，不贩卖杀人武器，不贩卖肉品，不贩卖矮药，不贩卖麻醉物品等会损及众生的职业。解脱的正命是基于有正见和正思维，知见了邪命是痛苦的帮凶之一，所以具备了圣贤心、无烦恼心、无需他人督促，就自然而然捐弃邪命生活。六、正精进。正精进是指随时随地勤奋上进，努力的超越恶，即已升起的恶念令断，未升起的恶念令不生。以及随时随地勤奋上进，努力的稳固善，即未升起的善念令升起，已升起的善念令增长。七、正念。正念是四念处的修持法，即安住于身上随观身，安住于感受上随观感受，安住于心上随观心，安住于法上随观法，以热心、正知、正念来调伏对于世间的贪忧。八、正定。
借助诵经、念佛号、念咒语或是观想佛像，这只是暂时将身心引进到特定状态，暂时没有苦受。正确的正定则是心安住于平稳，不乱不散，根本断除贪嗔，究竟涅槃。许多人对这个时代是否还有阿罗汉存在一直抱持质疑。其实佛陀曾对最后一位弟子须跋说，若诸比丘能奉行八正道并守护诸根，则此世间就一定会有阿罗汉的存在。而现今虽是末法时期，但仍有八正道，且有奉行八正道的比丘，所以仍有阿罗汉的存在，此乃是毋庸置疑的。无明与贪爱是落入生死轮回之主因，以调伏欲贪来总摄佛陀一切教说，是十分贴切而又具体的。慈悲的佛陀已经替我们规划好如何正果，我们要好好修道，不要辜负先佛的用心。望大家要替自己生前住籍灵修院与超拔祖先道灵修院、无极正道院或昊天子寿灵修院，可成为先佛，永脱轮回。各位善信大德您好，由于天时紧急，应赶紧行善度众，以弃天心。南天虚元堂之庙院已建成，希望大家可财布施护持庙堂之永续，多助印善书，光临虚元堂以受仙佛普照。相关资讯可至南天虚元堂网站详阅。喜欢影片记得按赞或分享，可以让更多人知道上天的用心。记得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，未来会随时公布新的影片哟。